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轮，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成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小吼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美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绝须行，多年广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进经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地愚痴，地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解。直指为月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盈虚还数在。机逢完善不能参，并欲医王真得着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施犯众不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兼懵懂顽皮达。只知犯众暂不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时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酬，一句了然超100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净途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3地，拈花印证考3圣。若在中原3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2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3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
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元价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周美惠，弟子赵长明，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告请辞，弥勒祖师。无形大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告请辞，弥勒祖师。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咒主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咒主，战争止息，世地球界和战争平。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道，圣持昭格，世所至道，圣持昭格才呢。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尊